今天是2025年2月4日，我正在做一些各种可能会出现的预测。最近发生了很多事情，不是吗？这真的很有趣。我也喜欢回顾一些我之前做过的预测。同时，我要感谢一些朋友，你们一直在帮我寻找一些丢失的片段。因为我做了很多视频，有些视频时长1个小时甚至更长，所以找到我曾经说过的内容并不容易。我有时候想要验证自己说过的话，但我们还是找到了一些，比如关于洛杉矶大火的预测。不过，我找不到我提到的那个梦境的片段，就是站在圣塔莫尼卡码头上的那个梦，但迟早会找到的，可能是某个比较冷门的视频里吧。感谢大家帮我找这些片段，如果有人愿意继续帮忙，我会非常感激。特别是时间戳这一块，我觉得很难做。如果有人愿意在每个视频下标注时间戳，并放到评论区，我就可以把它整合到视频数据库里。毕竟我是一个人运营这一切的，没有团队帮忙。关于洛杉矶大火的一些片段，我们已经找到了一些，还有最近的加密货币崩盘。我之前就谈过这个问题，而最近确实发生了一次加密货币的崩盘。我看到未来还会有更多类似的情况发生，我会在节目中详细谈论这个问题。此外，我之前也谈到了英国经济增长放缓或经济衰退的情况，今天也会简单提及这个话题。有趣的是，你们看到我之前做过的一个视频吗？我曾说过，我预见到一架飞机和一架直升机相撞。当时我唯一弄错的地方是我以为这会发生在英国的河流上，但实际上它发生在美国。不过我确实提到会有2架飞机，果然第1架之后立刻又发生了第2起事故。这次飞机和直升机相撞事件是美国航空史上多年来最严重的灾难之一，真的令人惋惜。但也很有趣，这些预测有时真的会变得非常奇怪，而且会应验。此外，我还看到可能会发生针对飞机的袭击，可能是客机，也可能是货运航班。同时，我也看到了一些直升机着火的画面。我发现，通常越奇怪的预见，越容易成真。这些事情发生的时候，我们往往对他们一无所知，不会受到新闻或外界信息的影响，所以这类预见通常更为重要。今天稍后我会再分享几个类似的预测，有些是通过梦境获得的。我觉得梦境是一种方式，可以让我们理解通灵 （clairvoyance） 是如何运作的。它不是来自理性的头脑，而是来自那些突然浮现的意象。有时候我会想，所有的想法可能都是漂浮在某个空间中的，我们只需要把它们从空中摘下来，就像从太阳的金苹果树上采摘果实一样，这些想法就会来到我们的脑海中。不过，这个话题可以留到之后再聊，或者放到节目的最后来讨论。接下来，我要谈谈关于关税的问题。说到垂手可得的果实 （hanging fruit）， 特朗普首先把目标对准了加拿大。因为在很多方面，加拿大是他最容易拿下的胜利目标。加拿大是美国的朋友，而不是敌人。我注意到，特朗普在这些关税措施出台前，已经与加拿大总理特鲁多会面了。所以，我猜特鲁多当时可能已经在暗自担忧，后来可能只需要1个电话，他就不得不让步。我觉得这就是目前正在幕后的情况。特朗普表示会给加拿大一些宽限期，延长30天。这是特朗普典型的策略，搅动世界局势。有趣的是，特朗普把加拿大、墨西哥和中国都捆绑在一起，好像是说我们不能只针对中国，而是要让所有国家都适用这项政策。这无疑是一种信号。加拿大的 GDP 有70%依赖进出口，所以在这方面，加拿大比美国更加脆弱。因此，特朗普选择先欺负朋友，这次的策略似乎就是先拿软柿子捏。虽然他们对外宣称这一切是为了芬太尼和边境管控，但实际上，我认为这最终还是和石油有关。特朗普想证明自己的贸易政策是有效的，因此他选择先在加拿大身上试验，就像欺负校园里最软弱的学生一样。不过，我们不应该把这些事情当笑话来看。如果事情真是朝这个方向发展，感觉就像是校园里的政治斗争一样。
你知道，我认为如果你能削弱一个领导人的地位，这有助于推进议程。我觉得特鲁多已经快要离开了，但我觉得特朗普想要把特鲁多的头放在盘子里，作为一个政治胜利。所以，任何在特鲁多之后接任的人都需要非常小心地处理与特朗普的关系。关于加拿大的关税，我知道他已经推迟了这些关税，但我感觉这只是一个短期的措施。我觉得这些关税会很快取消，虽然不会完全取消，特朗普还是会把关税作为他主要的武器。我感觉这笔交易的代价之一，可能就是特鲁多的政治头颅。而且，一旦特朗普确保从加拿大获得廉价石油，我觉得这就是协议的一部分。因为短期内，特朗普需要额外的石油，而美国无法快速开采。所以，如果我们能从加拿大获得廉价石油，并为此调整关税，这对特朗普的更大计划有帮助，尤其是他对俄罗斯的行动，压低油价，以使俄罗斯在石油市场上失去竞争力。我稍后会再谈一谈俄罗斯的问题，因为虽然这个问题看似远离美国，但我感觉这也是特朗普的一部分战略。我的感觉是，他在想，油的问题必须解决。石油是一个大能源生产者，让我们先把它解决。而加拿大虽然不是受害者，但将是与特朗普达成首个交易的国家。我认为，最终这对两国都会是个好结果。现在的这种恐慌情绪可能只是误导，但我预测加拿大和美国最终会和谐相处。至于加拿大是否会成为美国的第51个州，我觉得这个想法有点疯狂，但也可能意味着美国和加拿大之间会有更大的合作。我觉得这也会扩展到世界上的其他国家，比如英国会被吸引进来，澳大利亚、印度、新西兰等讲英语的国家也会在某些方面更紧密的合作。我觉得这可能是特朗普脑海中的某种想法，可能也有未来的贸易利益。就像欧洲曾经尝试过团结，但它失败了，因为那是一些委员会在运作，而委员会并不有效。但我感觉未来可能会出现某种形式的贸易联合，尤其是在美国和加拿大之间。特朗普心里可能也有这个想法。此外，他可能也在考虑格陵兰的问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大家目前都没有谈论到，那就是对关键金属和稀土金属的巨大争夺。这些关键矿产对电子和国防设备的运行至关重要。特朗普认为，问题不仅仅是石油，更重要的是采矿权，特别是格陵兰的矿业资源。特朗普关心的是金钱和领土，这也是他议程中的两个核心内容。所以我认为，背后真正的关键是采矿权和石油，而不是芬太尼问题。你怎么看？这也与从加拿大跨越边境的人流无关，因为相比墨西哥的移民问题，加拿大的移民流量非常小。说到这里，怎么可能不觉得有些好笑呢？谈论全球关税时，这种话题本来应该很枯燥，但实际上却让人觉得非常有趣，因为它正在改变世界的运作方式。至于墨西哥的关税，当然也是另外一个问题。我感觉这些关税会持续很长一段时间。特朗普显然针对了边境问题，尤其是芬太尼问题以及毒品走私等。但我认为背后更重要的是他对中国商品通过后门进入的关注，特别是汽车零部件，因为许多汽车都是在美国制造的，但他们的零部件却来自中国。我认为他试图关闭这个后门，先从这一步开始。这是我觉得很多人忽略的部分。而当谈到墨西哥时，我认为美国会与墨西哥达成一个协议，特别是在食品关税方面，因为美国从墨西哥进口了大量食品。我预感到未来食品价格，尤其是蔬菜价格会大幅上涨。但是美国人并不吃蔬菜，不是吗？他们那里就像我们英国一样，都是吃汉堡。不会的，食物价格确实会有一些上涨。我感觉，虽然这只是一个更长期的斗争的一部分，主要是控制边界，这无疑是特朗普要做的重点。还有毒品贩运这个问题，没人能否认它的重要性。但我感觉墨西哥的女领导人好像叫什么克劳迪亚什么的，克劳迪亚·辛巴姆还是什么的，她是一个非常聪明的领导人。我觉得她最终会和特朗普达成协议，墨西哥不会像大家预想的那样受苦。
实际上，我曾经在为一位墨西哥客户做解读时，所有关于墨西哥的事情突然涌入我的脑海。当时我告诉他，墨西哥不会像大家想的那样遭殃，实际上墨西哥将会从中恢复过来，并迎来一种复兴。首先，他们会把年轻人带回去，这对于经济的恢复至关重要。其次，墨西哥正在逐步控制毒品贩运团伙，这有助于改善治安。如果这些问题得到解决，即使这些毒品团伙被赶回边境，我感觉会有更大的打击，甚至可能会得到美国的帮助摧毁这些毒品团伙。因此，这种更强的边境控制最终将有利于两国。我预测，墨西哥最终会满足特朗普的要求。从长远来看，墨西哥将受益，特别是通过依靠自身的产业，而不是仅仅作为一个从中国进口商品的地方，保持年轻人口是非常重要的。我感觉，最终墨西哥将会形成一个自由稳定的社会，摆脱黑帮的控制。因此，墨西哥的情况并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糟糕。尽管当然，关于遣返问题的抗议声一片，但实际上，这些有才华的移民们能够帮助恢复墨西哥的经济。接下来，关于中国的关税这个问题就完全不同了。你能坐下来听我谈论关税吗？我自己都听着觉得有点好笑。我们现在谈论这些话题真是不可思议，但它已经变得如此重要了。关于中国的关税，特朗普最初谈的是10%的关税，但他显然想要把这个比例大幅提高。他把加拿大、墨西哥和中国放在一起，首先通过这种方式向外界展示自己是公正的，表示这是普遍适用的规则。但最终目标还是中国，因为中国是美国进步的最大威胁，也是全球民主的最大威胁。毕竟，中国是由一个共产主义组织领导的，尽管现在似乎对中国人民有利，但为了这些东西，是否值得放弃自由呢？另外，从中国进口的很多商品，譬如直接从小企业通过互联网销售到美国的商品，这些商品并不是来自工厂，而是来自非常依赖奴工的地方，包括维吾尔人以及其他我们方便忽略的群体。当我们从中国买这些廉价商品时，我们完全没有问过这些商品的生产条件，比如做婚纱的工作室或者童工的劳动力情况。所有这些坏的劳动条件都出自中国，而我们却毫无疑问地购买了这些商品。我们不质疑中国为生产这些商品所排放的污染物，只要我们自己能开着电动汽车，不再产生废气，我们就能感到很舒适。我认为这很疯狂。相反，西方的工厂应该用油来生产，而不是让中国的工厂污染环境，且我们对此视而不见。不好意思，我跑题了，但它确实会对中国采取行动，一步步关闭这些漏洞，关停这些公司。我记得最近这些新闻里有提到 Timi 和 Shine 这些公司，虽然我不太了解他们，但这些公司将变得越来越重要。但其中的真正大问题是稀土矿产和关键矿产，这些对于美国经济至关重要。根据我所知，中国不仅拥有大量的稀土矿产，而且他们的矿业发展领先于世界其他国家。你还记得阿富汗的稀土金属矿权吗？当拜登撤军并留下大量美国硬件时，中国公司购买了阿富汗的矿权。所以突然之间，如果埃隆·马斯克想要生产电动汽车，我们就会急需这些稀土矿产和关键矿产。所有的电子设备、苹果公司等也都需要这些关键矿产。正如我年初所说，这将是未来的头号话题。我感觉这个问题现在已经开始浮出水面。而且有一件事值得注意，因为乌克兰也拥有大量未开发的稀土金属和其他关键矿产，像锂、钴，这些也都是制造电子产品所需的重要原料。所以，特朗普的计划中可能有一部分就是与俄罗斯达成协议，首先通过降低油价来打击加拿大。我预计特朗普还会采取其他措施打击其他国家，以使油价下降，同时加大自己石油开采的力度，因为他在追求这一点，但目标是将油价降低，让俄罗斯陷入被动。与此同时，特朗普可能会提出给乌克兰一个协议，甚至通过要求他们进行某种政治变革来改变政府，或许先进行选举，但最终能达成协议。特朗普会说：“好吧，我们将帮助重建乌克兰。”
但我们要你们的矿产权，我们要进入乌克兰，利用所有的矿产资源。当我们这么做时，所得的资金将帮助重建你们的国家，我们也会保护它，因为我们对此有兴趣。与此同时，俄罗斯会和我们达成协议，允许他们占领乌克兰的一部分土地，忘记克里米亚，给他们，我们像划分中东一样划分这片土地。你知道，这总是有效的，然后我们可以重新考虑。所以，我感觉这可能是特朗普为乌克兰达成协议的起点。他关注的是钱和土地的划分。我看到他把稀土金属视为解救美国经济的方式。如果这条路不通，那我们就去收购格陵兰，因为那里也有大量稀土金属。为什么美国突然需要格陵兰呢？它在军事战略上并不那么重要，但它有这些关键矿产资源，这就是问题的核心。没人谈论这个，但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因为中国掌握了这些矿产资源，而我们如果没有这些资源，是无法战胜中国的。这问题已经变得像石油一样至关重要，字面意义上的关键。关于中国的预测是，关税的经济影响最终会对中国造成压力，预计会引发社会动荡。通常来说，中国人害怕冒头，但一旦金钱开始枯竭，失业和粮食短缺等问题出现时，社会动荡就会发生。我预测，在未来几年内，我们可能会看到习近平的日子已经不多了，甚至可能会成为一个引发特朗普第3次连任的危机。你知道，我曾经说过有可能出现特朗普的第3个任期，当时大家都嘲笑我说：“别傻了，克雷格，宪法修正案不是这样写的。”但现在看来，似乎这个话题正在被讨论。随着共和党逐渐挖掘出更多关于选举被操控、拜登的笔记本中存在腐败等背景信息，即使这些问题不能直接起诉，但在政治上，这些信息非常有利。也许特朗普会借此机会说，我们被剥夺了一个任期，改变这个制度吧。而当中国开始崩溃时，特朗普或许会说，现在我不能停下来，不完成这项工作太危险了，我有这种感觉。我们现在讨论这些是在2025年，所以这些预测可能还很遥远，但我们现在是不是已经可以感受到这些种子在生根发芽了呢？好吧，让我们再聊聊关税。我相信你们一定会喜欢听更多关于这个话题的内容。至于英国和欧洲的关税，我觉得特朗普显然认为斯塔默是个傀儡，实际上大多数人都认为他非常呆板。如果有一个冷血的领导人，那一定是斯塔默，因为他就像个爬行动物。我敢肯定他皮肤很冷，他看起来真的很呆板。抱歉，对那些支持他的人来说，但我觉得英国人民并不太喜欢他。我感觉他其实在尝试聪明地在处理中美关系和欧洲的事务，但他的倾向是想回归欧盟，他希望能够重返欧盟。你还记得我曾在预测中提到过这一点吗？但一旦工党上台，他们会通过后门重新加入欧盟，搞个脱欧协议，回到欧盟。他在尝试做这些事情，但当然，这些尝试会反弹，因为改革运动现在已经超越了保守党和工党，并且将成为这个国家的真正力量。我会在未来的某个时间再详细讨论这个问题，因为它涉及太多内容。但回到关税问题，我觉得斯塔默会被推得很惨，而瑞秋·里夫斯尽管他很傲慢，也会显得非常愚蠢。我觉得他不会待得太久。实际上，他和斯塔默都很快就会被踢出去。他们作为领导人的日子已经不多了，显然这意味着工党需要换领导人。回到关税问题，我觉得与英国会达成协议，但斯塔默和瑞秋·里夫斯会看起来像傻瓜，特朗普会让他们看起来像这样，最终特朗普会过来见见国王，他想这么做，那会是是的，我们可以的，这是一种很好的方式来建立桥梁。但他也会见法拉奇和巴多克，但会对斯塔默冷淡。显然他会和斯塔默进行讨论，但他会对法拉奇更热情，对巴多克也相对热情，尽管你知道马斯克对法拉奇的批评还挺严厉的。所以关于关税，我们知道会有非常大的关税征收，尤其是对欧元区，但我们看到与加拿大达成的协议会为其他国家提供一个示范，他不会像对待加拿大那样迅速处理英国问题。特朗普采取的方式是逐步推进，我们先解决加拿大的问题，这为我们提供了一个范例，
然后处理墨西哥问题，因为它就在我们的边境，我们也可以为其他国家提供一个例子，展示我如果需要可以有多强硬，或者如何采取温和手段，一切都是胡萝卜与大棒的结合。这将会是一个引人入胜的过程，我们也都希望能看到关于关税的日常新闻。当然，关税也有风险，正如我们所知，因为它们可能会大幅推高通货膨胀，而通货膨胀将成为全球的严重问题。我认为一些小国会比美国更难应对。我们将会看到未来一些非常具有破坏性的时期，但我们稍后再讨论这些。我对美国援助机构关闭一事也挺感兴趣的，他们一进场就做了这件事，我不知道你怎么看，但我感觉是他们发现了什么，或者即将发现什么。我们已经看到了一些关于疯狂资金流向的释放，这些资金流向的目标是一些社会工程项目，试图重新让人们思考关于基本问题的内容，比如性别之类的东西。所以，显然，直接撤资是好事，每个人都可以同意。哦，是的，这太荒谬了。我们不能允许这些愚蠢的事情，但我觉得一旦我们开始深入挖掘，尤其是马斯克开始深入调查时，会有更多不同寻常的东西被挖掘出来，其中一些内容可能会让世界感到非常害怕，因为我觉得关于亨特·拜登的丑闻等问题会开始被揭露。随着我们开始削减部门预算，为什么这些钱会流到这些地方呢？这是一个非常巧妙的想法，因为在英国，他们说我们希望所有部门都削减一些资金，这样我们就能省钱，但他们的做法与我们不同。他们说，看，我们要审查每一项开支，看看哪些可以减少，为什么你要花这些钱？我最近读了马斯克的传记，真是太精彩了。他是一个关注每一颗螺丝钉、每一个细节的人，他甚至在太空项目中对你认为无法改变的基本问题提出质疑。他说，没错，改变它，用不锈钢做，试试看，不要浪费任何资源。他总是愿意试一下，比起浪费钱，他宁愿试试看。很多时候这个方法都有效，当然他也有失败的时候，但99%的情况都出奇的成功。采用相同的思维方式应用于像美国这样的全球经济体，结果会非常令人瞩目。我认为他们节省的资金数量将是惊人的，这将成为像英国和欧洲这样的地方的典范，因为那里是地球上资金浪费最严重的地方，资金流入公共机构和其他地方。因此，尽管拜登为自己的家人赦免，但我认为马斯克和特朗普将揭露出一个更加深层的腐败状态，这将对未来几个月的进展产生重大影响。所以我预测现在这个时期是可能出现特朗普第3个任期的前奏。根据我所说的内容，这些因素很重要。我们将会看到，最终我们会看到这样一个局面，需要一个额外的任期来清除腐败沼泽。这就是我认为2028年下一次选举时最终会发生的事情。在美国选举的时候，也会有其他因素影响局势。我感觉在那个时候可能会有某种战争类型的事情发生。现在，尽管一切看似光明，但也有一些事情需要注意。通货膨胀非常危险，而且我曾说过，加密货币泡沫最终会破裂。最近，正如我所预测的，加密货币市场会有些动荡。我要提醒大家小心，保留那些知名的加密货币，比如比特币，因为很多其他币种会被剔除。加密货币泡沫很快就会破裂，市场整体的不确定性也很大。我觉得这一点其实不需要靠灵媒来预测，因为投资者在不确定的市场中哪里会把钱投进去呢？他们不会把钱投到像新加密货币那样的高风险项目中，他们会把钱投入一些更安全的东西。所以我觉得这将是一个主要的关注点。虽然很难预测具体时间，但我感觉我们已经看到了这一趋势的初步迹象。我会告诉大家要非常小心加密货币投资。过去一段时间，它们快速上涨，接着迅速下跌，通常会出现反弹，它会像弹簧一样反复波动。但我感觉最终它会下跌。我的感觉是，加密货币会继续存在，但它就像任何投资一样，在战争时期或金融危机时，人们往往需要重新考虑把钱投在哪里。你知道的，我们没有黄金来支持加密货币，实际上我们可能没有黄金来支持任何货币。但你知道，
我们应该有一些可以依靠的东西。面对如此危险的时刻，我觉得人们一直在提问，我也问了很多会员和资助者，他们提出了很多问题，实在是太多了，我无法一一回答，否则我得在这里待上一整天。显然我下周还得再做一个，所以我们之后会讨论其他问题。还有一些其他的事情，我提到过巴拿马，虽然我没有看到实际的入侵，我没有看到船只进入巴拿马，也没有看到空降部队进入什么的，但我确实在做冥想时看到过美军部队在那里。不过我并不认为这是入侵，我感觉这是一个已经完成的决定，就是我们会派部队去检查，确保中国没有在那儿放置监听设备或者其他特别的东西。我看到部队进入巴拿马会和他们达成协议，他先从比较简单的目标开始，你看，先解决那些容易的部分，这样就能带来很大的回报。如果他能够打破中国在那里的影响力，这就成了对中国的一场秘密战争。还有一些其他的事情，你知道，我有时会做一些梦，不是吗？我和你们分享过，我梦见自己在参加一场刀斗，可能是你们的负能量传到我这儿了，不是吗？不，我梦见我在看一场刀斗，而且在梦里，我感觉这场刀斗里有一位名人，所以我看到了一起针对名人的刀袭击，这很不寻常。我看到有一位名人遭到刀袭，而且在梦中还带有一些对那个人的偏见，可能是因为他们是同性恋之类的原因，类似这种事。但是那是一场刀袭，所以这是我现在2025年2月4日提出的一个预测。然后我做了另一个梦，这个梦对我来说似乎很不一致，因为它很不寻常，但我还是说了出来。我梦见自己在韩国，我知道韩国目前面临很多麻烦，包括去年12月宣布戒严和弹劾事件，他们正在希望恢复稳定，社会现在有点混乱。但我看到自己站在边境，我看到了南北韩之间的冲突，这可能是南韩最不希望发生的时刻，结果却发生了。我看到南北韩之间爆发了大规模的边界争端，这可能和朝鲜军队想要挽回面子有关，尤其是在乌克兰行动中的糟糕表现。所以世界上的事情似乎都紧密相连，但我看到这一切时觉得我不能在咖啡与克雷格节目里说出来，这听起来太疯狂了，但我必须说，因为那就是我梦到的。所以这就是我梦到的，毫无预兆，我根本没想到过类似的事情，但这两个国家或同一个国家的分裂之间显然有什么正在发生。这些是我今天的一些想法。最后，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些精神上的想法，但我有点累了。关于世界上的一切，我觉得我们必须总是关注。重要的是，我觉得当我们开始关注世界上发生的事情时，不要被恐惧所笼罩。我曾经说过几次，最重要的是我们如何独立的生活，不是吗？所以，重要的是我们要努力过好自己的生活，而不是总是被世界上那些看似可怕的事情所吓倒。你可以想象历史上的任何一个时期，不管你身处哪个时代，你会发现在任何历史时期总会有一些可怕的事情发生在世界上，比如股市又涨了，庞贝被毁了，或者蒙古人刚刚入侵了印度，或者美国印第安人看到白人定居者来了。世界上总会有令人担忧的事情，所以我认为我们应该关注自己的生活，尽力过好自己的人生，因为我们并不是为了这些事而活的，我们是为了精神的发展而来到这里。正如佛陀所说，人生如桥，过之而不流。我们需要认识到，我们只是暂时通过这段生命，所有那些让我们感到可怕、恐惧的事情，最终都会过去。正如人们所说，这也会过去。我们就像是暂时经过这一生，世界也是如此。世界在不断前进，所有的好与坏都会进入这个世界，并最终消失，但最终它会继续。而我们的生活也是如此。作为一名媒介，我发现自己看待生命的方式有所不同，因为我每天都在与失去亲人的人交谈，常常做一些预言，这让你看到了生命的更大画面。当你失去家人时，似乎几乎无法想象这种事情的发生。你知道这个人曾经是这个世界上最重要的人，周围的人都围绕着他，而他突然消失了。我认为这是你看待自己的生命时，会觉得我们只是暂时在这里，像是短短一瞬间。有时候我回想我的一生，觉得它很漫长，经历了许多事，
而有时候，一些童年的记忆涌上心头，仿佛就像昨天发生的事情，像2分钟前一样。我们在这里的时间很短，但好消息是，我们将继续进入下一个世界。在下一个世界，时间是不同的。我们在那个世界里并没有时间的延续，时间以一种不同的方式发生。那些经历过濒死体验的人描述说，时间的感知是模糊的。有时灵界的人也说，他们无法形容时间，它就像是发生又不发生的东西。但它并不像我们想象的那样发生，它可能是一次性的发生，或许所有的事情都是同时发生的，但这意味着一切都有终结，也意味着终结之后会有平静。这也意味着我们的生命是有目的的，我们经历这一切，作为个体以及作为一个世界去经历这一切艰难的挑战，这样我们才能作为个体和整个人类共同走向最高的目标——觉醒与启蒙。那么，什么是启蒙呢？启蒙就是爱、真理、知识、和平、无限、超越时间的存在、神奇与新奇。所有这些使我们在世界中所经历的困难变得值得追求。感谢你们再次陪伴我，祝大家一切顺利，再见。总结：经济与社会观察，讨论了美国和全球经济，指出美国的浪费和效率问题，预计未来会采取措施节省资金，并提到全球经济面临的挑战，例如加密货币泡沫即将破裂，投资者会转向更安全的投资途径。地缘政治预测提到一些国际冲突的可能性，包括美军进入巴拿马以对抗中国影响力，暗示与中国的秘密战争。同时提到可能的韩国与朝鲜边境冲突。个人生活与精神发展，强调了人们应当关注自己的生活和精神成长，而不被全球的混乱所吓倒。提到佛陀的教义，人生如桥，过之而不留，提醒大家人生是短暂的，应该把握当下，活得更有意义。死亡与灵性，通过个人的冥想和与失去亲人的对话，反思生命的短暂和我们在这世上所经历的一切，是为了达到更高的目标——觉醒和启蒙。未来预测了一些具体的政治事件，比如英国的领导更替、俄罗斯与乌克兰的冲突、美国大选中的可能变化等，还提到了一些与著名人物相关的暗示，甚至预示了某些暗杀事件。